我中华。可随着战线越拉越长，日军的兵力变得越发分散，后勤补给也难以跟上。加之中国军民的顽强抵抗，各路日军都付出了惨重的伤亡代价。特别是在1938年的武汉战役中，日军主力更是被歼灭了10余万人。虽然英勇无畏的中国军队也阵亡了25万人，几乎是拿3条命换1条命，但此战却粉碎了日军速战速决的计划，使抗日战争从节节败退进入了相持抗衡的阶段。所以武汉战役也被视为抗日战争的重大转折点。当时日本军方为了宣扬前线士兵的英雄事迹，便请来东宝公司的导演龟井文夫拍摄了一部纪录片，名为《战斗的士兵》。该片记录了日军从驻扎备战到占领武汉的大量真实画面，是武汉战役最为珍贵的一份历史影像。而在龟井文夫的镜头中，大多数日军情绪低落，疲惫不堪，既没有高喊万岁的冲锋，也没有胜利后的喜悦。镜头中甚至还出现了不少流离失所的中国人。整部片子看下来，与其说是战斗的士兵，还不如说是疲惫的士兵。所以该片制作完成后便被军方禁止上映，包括龟井文夫本人也被逮捕入狱。一直到1975年，有人在东京的一个录影棚里才意外发现了这部影片的拷贝。自此，这部被尘封了36年的珍贵影像才得以重见天日。目前该片在网上仅流传着一些画质较差的片段。于是经过了一番周折，我托人从海外购回了龟井文夫的全集作品复刻版。按照往常一样，我们花费了大量的时间，对数百个镜头进行了单独调色，再进行了 4K 修复和 AI 上色。时间回到1938年，随着日本侵略的战火不断蔓延，旱涝天灾也紧跟而至。走投无路的中国老百姓只能拜别祖坟，纷纷携着家当老小到外地逃难。一些孩子在失去父母后，便独自挑起生存的重担，跟着慌乱的人流往前奔逃。还有的孩子没有行李，没有亲人，只能漫无目的地在荒原里流浪，连路边的石像也似乎在为他的无助和孤独而哭泣。6月下旬，日军攻占了江西九江，直逼武汉。在前线的根据地里，可以看到日军正在修理坦克、锻造马掌。炊事班则忙着烧火做饭，吃的有干菜、土豆和萝卜。和抗日神剧里的草包不同，现实中的日军特别爱惜自己的武器，枪基本是一天一擦，刀也是一天一磨，可谓时时刻刻准备着亡我中华。而位于塔子垄的野战医院里，医生们正忙着照顾伤兵。这里配备了显微镜、X 光机，拥有着非常先进的医疗条件。这画面主要是想体现日军非常重视伤员，实际上他们常常把受伤的战友丢在路边，任其自生自灭。在二战后期，日本甚至逼着伤兵用手榴弹自行了断，以节省口粮的消耗。在本片中，龟井文夫曾拍摄了日军将一匹病马丢在路边的镜头，其实就是在暗喻日军的无情和残忍。在此期间，日军抓获了一个中国的老百姓，其中的一部分审问过程也被龟井文夫用摄影机记录了下来。你几岁了？30岁。你有没有孩子？有2个。你想回家吧？当然想回去了。你在乡下做什么事？种田的。家里有小友。当日军的大部队离开后，方圆数十里的村庄是满目疮痍，一片狼藉，处处都是烧杀抢掠的痕迹。然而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日军走后，幸存的老百姓开始在废墟上重建自己的家园，荒废的田地在老牛的耕耘下焕发出了新的生机。1938年7月，日军派了3个师溯江而上，剑指庐山。而仅有3000人的中国孤军，在这片绝地上坚守了9月有余，浴血奋战200多次，最终使日军付出了惨重的伤亡代价。而龟井文夫完整地记录了当时日本军官调度阵营、指挥属下作战的过程。
随着伤员不断地从阵地上被抬回来，败退的消息也是一个接一个。日本军官为此大发雷霆，对着下属就是一顿臭骂。但无论他怎么训斥，士兵们的斗志都越来越弱，就连门口的军犬也累得趴在地上一动不动。战斗结束后，士兵们围坐在一起，传阅着家信和亲人的照片，说白了就是被打淹了，想回家了。而在庐山战役中，日本有3名高级军官被击毙，其中有个叫范种国五郎，是101联队的队长。他毕业于陆军士官学校，是妥妥的正统科班出身，在日本有着军神之称。但他的死却如同抗日神剧一样滑稽。当时日本的战地记者来前线采访，而范种国五郎带着101联队已经在庐山苦战多日，一直都无法突破中国军队的防线。为了呈现出传说中的军神雄风，他便拿着刺刀站在高地上摆酷耍帅，结果被远处的中国老兵一枪就崩了。为了合围武汉，各路日军不惜一切代价连夜急行，其中工兵营负责在前面修路铺桥、架设电线，而后勤物资的运输则主要靠牛羊牲畜，汽车只是少数。最终日军一共派了9个师，一共25万人前往了武汉作战。他们装备先进，拥有大量的装甲战车，以及120艘舰艇和300架飞机，其中还有三菱公司最新生产的97式中型坦克，它实际重量只有15吨，配备了一门57毫米的火炮和2挺重机枪，时速可以达到每小时38公里，其整体性能在当时来说堪称世界一流。除此之外，日军还违反国际条约，研发了大量歹毒致命的化学武器。1938年10月，日军占领了武汉。与之前日本拍摄的宣传片不同，整个武汉城空无一人，并没有老百姓夹道欢迎的场面。虽然日军在江汉关的广场演奏了军乐，举行了胜利庆典，但并没有那种鼓舞人心的气氛，整体给人的感觉很丧。而士兵们更是一脸疲态，瘫坐在大街上闲聊发呆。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镜头中出现了大量保卫武汉的标语和绘图，而流离失所的中国人在废墟里翻找着吃的穿的，漆黑的阁楼下还有几只刚刚出生的小奶狗。这画面无疑暗喻了中国人抗战的决心，以及残存的希望和生机。作为日本的宣传工具，龟井文夫并没有顺从军方的意图去拍摄，而是使用春秋笔法，明里暗里的来反对日本的侵华战争，这从而导致了影片被禁，就连他本人也落得个身陷囹圄的下场。那么本期解说就到这里，如果你觉得我的作品还不错，请长按点赞支持。后面我将陆续为大家解说龟井文夫的其他作品，请大家持续关注。